我们 ZGDX 不愧是电竞明星队啊，看我们陈哥的腿。瑞总，你们终于来了，等了你们好久了。陈哥也在，来来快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来，坐上。这边请。粉底太厚了。啊，有吗？ 那我就不给你遮瑕了，我直接给你上低光粉了，好吧？天哪，陈哥，你皮肤怎么这么好啊？我知道。那你有什么保养的秘诀吗？年轻，已经非常帅了，不用再画了吧？不可以的哟，画完会更帅的，宝贝，来吧。干嘛给我刮眉毛？ 本胖爷的眉毛很帅的，好吗？是很帅，但是两边的高低不一样，你发现了吗？有吗？有的。用502号唇色打底，再涂303号唇色，这样显得自然又有气色。我能不画眼线？这看上去太奇怪了。你确定吗？嗯嗯嗯。瑞哥，你过来看一下，我给老猫画了眼线以后，是不是更加精致了呢？必须画。 嗯，来，放松，你这样没办法。小哥哥，给我多带点侧影，我脸盘子大。你的脸可不大，亲爱的。真的吗？我第一次听别人这么说。就是肉有点多。OK， 你看我眼睛精致吗？ 朋友，还没画完呢。哎呀，女人就是麻烦呀。没事，反正也是先拍个人定妆照啊。走，咱先去拍。等他们拍完啊，你应该也差不多了啊。没事，慢慢画。等等，瑞哥，嗯，战队服在哪儿呢？在沙发上呢。那更衣室呢？你就在这儿随便找个地方换吧，反正也没人看。那你要换吗？你要换的话，我先出去。嗯，不急不急，再画一会儿。 ZGDX 不愧是电竞明星队啊！看我们陈哥的腿。哎，小胖，你要不还是自己拍吧，你自己没有对比的话，绝对是胖子里的大帅哥。我谢谢你，这种话去年你已经说过一遍了。这世界很酷。